好，关冰凌除了让全党救援之外，来看到蔡政府呢还要护航这些事，真的有办法吗？来看到这位呢是曾经担任赖清德万里警卫室主任的国安局特勤中心少将谢晋华。那么谢晋华在上个月被拍到喝了酒之后，酒后在路边强吻女子，遭到国安局的处分，记了两大过。好，路边激吻，现在这名女子的身份还曝光了，这女子原来也是国防部已婚的高阶女军官，那么甚至传出哦，你可以看到这位游姓女军官，她是海军首位二级舰的女舰长，已婚的身份，但是传出用假名写声明书，要来替对方脱罪，带你来看。已婚国安局特勤中心少将谢晋华二月被爆出酒后失态，当街掐脖激吻一名马尾妹，最后被记两大过，列为优先汰除对象。现在女方被起底，竟然是国防部已婚的高阶军官。虽然我是一位女性干部，在辅导的方面是会以妈妈的立场，但是战训本务的方面还是要有严谨的一面。马尾妹不仅是一个孩子的妈，真实身份还是国防部的上校幕僚，更是海军二级舰的首位女舰长。传出案发后，国安局本来要约谈她，她却用假名写了一份声明书，声称遭吻没有不舒服，似乎要替谢晋华脱罪，还拒绝接受国安局的访谈，事后更剪掉长发，不再绑马尾。但据了解，国安局不但没对女方惩处，还对相关人士下达了封口令。我们也同样没有包庇，这件事发生以后，对于个人、对他家庭啊，都是蛮大一个灼伤的。我们也很希望照顾官兵的这个立场啊，如果说他觉得哪边有委屈的话，我会帮他来处理。国防部严阵以待，国安局也透过声明表示，采最高标准处分，没有所谓包庇问题，但谢晋华在当初私烟案二度被检举，却逃过调职惩处，一路晋升，还被赖清德看中，当了万里警卫室主任。李义伟爆料，这次谢晋华会被处分，是因为被抓包说谎，而且荒唐举动不止一次。因为事发之后接受调查，仍然有说谎，现在看到的只是冰山一角。他过去曾经在金门，就也有跟女性在街上拉拉扯扯的，国军形象严重受挫。民众想问，军中还有多少害群之马，还有多少真相没被弹在阳光下？接黄一俊、李俊远 SL 组台北报道。好，再来看到遭到踢爆，就是立委徐小欣来踢爆中华电信提供门号给无照的公司，那么延揽业务，现在呢对方把门号卖给了诈骗集团，所以导致大家可以看到很多民众常常都会接到电话啦，或者是有个资外泄的状况，现在中华电信是不是沦为个资外泄的帮凶呢？立委黄建豪进一步指出呢，魔方电信2021就遭到 NCC 撤照了，但是中华电信持续跟对方来合作，也质疑这个打诈多年，但是各个单位之间是不是没有联系，也要求交通部要来说清楚讲明白。好，要求说清楚讲明白的还有就是在中天的观台案相关的官司， NC 接连败诉，立委罗志强也要来质问行政长陈建仁，连六次来问陈建仁该不该关电视台，主要是踢爆有关于这个中华电信跟无照厂商合作，然后导致于后续的包含是涉入到诈骗以及个资外泄的这个部分。那魔方电信当年在2020年的时候，它还是这个中华电信 NCC 它核准合法的这个所谓合法的厂商。魔方电信是在2021年的时候，当初 NCC 已经审查过了。2021年的时候 ，NCC 审查之后，它没有核准这个魔方电信，它继续来使用相关的牌照，所以等于魔方电信在2021年的时候，它就已经被 NCC 来撤照，它那时候就不是一个合法的厂商。但是我们发现，至少到2023年，就是去年跟今年初的时候，减掉在查办诈骗集团的这个门号、手机门号这些人头账户的时候，就找到了魔方移动，其实它就是提供相关的这些网络服务跟讯号服务给这些诈骗集团来使用。过去 NCC 如果是 NCC 这个2021年的时候就既然已经撤照，那为什么中华电信到了今天都还在跟这个魔方移动来合作？我们台湾谈了打击诈骗谈了这么多年，但是所有的主管机关似乎彼此之间并没有互相联系的管道一样，已经知道已经无照了，它已经被撤照了，但是我们国营的公营的中华电信它一样继续跟这样诈骗集团来合作，继续提供给诈骗集团这么方便的工具，这个是我们要来要求交通部应该提出相关的说明。
哦，大家都十分的关注啊，在中天的观台案，那么相关的官司 NC 连续接连的败诉之后，现在立委罗志强就来质问行政院长陈建仁了，民主国家政府该关新闻台吗？在一连问了六次之后，陈建仁终于也松口认了，政府不该关新闻台。政府该不该掌控媒体或关掉媒体？陈建仁卸任倒数时刻，蓝军重炮质询。要关掉电视台或节目，都不该是由政府去关。请问院长认同这句话吗？我想，NCC 之所以成立，不该由政府去关新闻台，你认同这句话吗？一定有 NCC 的这个设立的道理。院长，这句话只有认同不认同啦。不该由政府去关新闻台，你认不认同？报告委员，我们的依法律有办照制度。我没有问你哦。我是跟委员说明一下。我没有问你哦。我问的是院长哦。尽管 NCC 主委数次插嘴打断质询，立委也火大要他闭嘴，但陈建仁还是脱口认了，政府不该打压新闻自由。第四次问你，新闻台跟节目不该是由政府去关，这句话你认不认同？要依法来处理，法律不对要不要改？法律今天授权 NCC 可以关新闻台，我跟你挑战的就是法律的正当性。所以你要，我要问院长，抱歉你没什么公信力，我不想要问你啦。我要问院长，新闻台跟节目不该是由政府去关，这句话认不认同？第六次问你，我是认同。请问你旁边的那位关掉哪一个新闻台？我们依法进行各种换照制度。NCC 坚持是依法行政，但立委搬出这个例子，质疑恶法，难道不用修正吗？为什么会后来解除报禁？就是法律不正义嘛，认不认同？委员，这个还是你要，我没问你，请你不要讲话。你赞不赞成解除报禁？你不要把两件事情给扯在一起。你刚刚前面自己讲的话，你又要改口了吗？你自己都知道政府不可以关新闻台，结果你在旁边，你说叫依法办理，那照你的逻辑，威权政治国民党，你也去加入算了。NCC 在中天案多件官司接连败诉，却一再上诉，新国会能不能捍卫民主国家媒体自主尊严，受到空前关注。记者张正明、徐国豪、SN 小组台北报道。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